贝提着便当打开了车门，车子停在红绿灯下的网线上，后方摆了警示三脚架，这是车子故障了吗？只看到他放好便当之后，接着收起了三脚架，关上车门上车了。啊，原来车子没有故障，用三脚架掩护违规停车，这一招被识破了。我觉得阿飞好像可能有练过吧，就是很专业的样子。应该常常这样做就对了。对啊，吃便当又没办法停车，他就放个警示牌啊，再去买啊，想必那个便当一定很好吃啊。民众开玩笑说，想问问阿贝便当是不是很好吃。根据行车记录器显示，车子在3月27号11点多停在云林斗六云林路上，对面就是自助餐店。他疑似为了包便当，汽车大喇喇违规停在马路上，还摆上警示三角锥，摆出车辆故障的样子。其实车好好的，包好了便当就开走了。网状线专设在交通容易阻塞的地方，用于在保持路口净空、车流通畅。临时停车都违规了，他还下车买便当。以摆放三角锥方式佯装车辆故障，那将车辆违停在网状线上，处新台币600至1200元罚款。阿贝这个便当违规红单600元起跳，真的不便宜。另外，警方也机会教育他的警示三脚架摆错了，真的在路上车辆故障。警示不是贴着车子放，而是要往后方摆，这是为了警示后面的来车别撞上来，需要有缓冲距离。该路段限速如果是40公里以下，距离要5到30公尺；如果是40公里以上，要更远，距离拉开30到100公尺。TVBS 新闻张崇敏、吴淑平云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